昨天晚上隔壁村有位老人打电话给我，他说他家有一只麻色的母猫可以卖给我。就是那里，2位80多岁的老人单家独户住这里。政府为了他们2位老人还单独修了水泥路，应该是在家里。这房子都是100多年了，没有经过任何的油漆、桐油这样的防腐处理。阿伯，吃早饭？猫儿没做啊？我吃的。你脚那么高的啊？嗨，这是一只母猫，这个是我们湘西特有储粮的装备，这是粮仓，这里放了一袋玉米，以前粮食都是放在这里面。这边泡点汤，泡点菜汤。给他，我摸到他有黄瓜的锅，黄瓜皮他肯吃了。他肯吃黄瓜？他肯吃黄瓜。哦，好，那明天早上来取啊。好。3个小家伙居然不知道我回来了。怎么搞的？我都走到这里了，你才啊？你警觉性太低了，今天要批评一下你。小黑，大黄热情，你干嘛每次要咬它嘞？哦，好。小白，过来吧。哎呦，小白呀，叫。哎，小黑，你别咬它。哎，小黑，别咬它。下个月可能你就打不过它了。哦，小白来吧。哎呦，嘿。哇，这个小白太可爱了，它现在知道看家护院了。好了，让开。刚才回来的时候又下了一场雨，山里面湿漉漉的，那没办法进山，就把地除一下草吧。这个大家伙是晚上来偷蜜吃的，然后被蜜蜂围杀了。蜜蜂的团结力量还是挺钦佩它的。活该你！今天没有产蛋，看来土鸡是2天才产1枚蛋。你1天就守着我，我现在要去锄地，你不要来，等一下把我的西瓜都采没了。这地里的草长得够深了。这段时间忙这样忙那样，都是些小事情啊，但是也是挺忙。下雨了，小白你回去。小黑带着小白回去。别把我西瓜都采没了，快回去。草毛长得比西瓜还高。小白，你回去好不好？我都怕锄到西瓜了，直接用手拔吧。只见开花，不见结果，这里阳光也充沛。肥料都是蝙蝠粪便做肥料，什么情况？你说，小黑，你怎么又来了啊？你个子大了，把我西瓜都踩死了，快回去！小白回去，下大了，快去呀！你什么？快去！小白他就是要守着我。你是不是有什么事要跟我说？下雨了吗？回去吧。下大雨了，等雨停再去除草吧。这是隔壁村的一位老人给我送的一只猫，他这只猫是送我的，估计也养好大了啊。这个也是麻色的，这只猫还是比较熟的，我就不宣它了。你在凶我吗？
他说这只猫的话，谁都可以摸，谁都可以抱。今天早上到那位老人那里的话，他那只猫叫我明天早上去取。这只也不知道是公猫还是母猫，我也不认识。这只猫完全不用拴啊，很熟啊。我估计这只猫都有，起码有4、5个月大了。好了，我就不拴你了啊，你不要乱跑啊。这只猫颜色有点怪啊，背部黄黄的。它刚才送到了大路上，我到取。你多大了啊？我看你这个样子，起码都是5、6个月了。你不要欺负这只小猫，这只小猫我就不拴了，就把它让它在这里。它怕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，它是你朋友啊，不要怕。很熟啊，这只猫啊，一放下来它不跑。你看它那个尾巴有几节黑。别跑出去啊，外面在下雨啊。我今天才知道，我们村里人以及我们隔壁村的人都在看我视频。他们都知道我前段时间丢了一只猫，也知道我这里很需要猫。这点让我很感动。现在雨越下越大了啊，没办法去除草了，那就做点好吃的，享受一下，休息一天。这也许就是落汤鸡的样子吧。还知道进来避雨哎。这只猫你看，真的很熟啊，一放了它就不走。现在外面还吹起大风了。
来，小黑，来，给你的。这个雨是越下越大了。早上从隔壁村回来就一直在下雨，听着雨声，而且是越下越大了。这个雨根本我估计今天一天都停不下来。那只公猫还是要退回去，关那几天的话不吃不喝。今天我以为那只大猫过来了，它不会跑，放出来了之后啊，就吃了一块腊肉，就是煮熟了之后，然后给它切了一块，它吃了。它去找那只大猫玩啊，那只大猫还是比较排斥它，但是它也没跑。正在我吃饭的时候，它跑出去了，然后我去抓它，还把我手抓了一下，还差点被它咬了，又把它拴起来了。明天我大伯下午从县城回来啊，退给他，让他和母猫在一起，这样应该就不会跑了。以后我就不养公猫了，养母猫，公猫还是养不好，这也是粉丝朋友给我的建议啊。其实这段时间很感谢不少粉丝朋友给我很好的建议，分享很专业的知识。虽然说我是农村土生土长的农村人，但是有一些农村那些专业知识我还是不知道。比如说我以为买了公鸡之后2-3天之后产的蛋就是受精蛋，可以孵化小鸡了。然后专业养鸡的朋友就跟我分享了一些专业知识。他说养公鸡之后10天以内产的蛋都还不是受精蛋，要10天以后产的蛋才是受精蛋，也就是说才能孵化出小鸡。那这样的话，我10天以内的蛋我都把它收集起来做菜了。那10天以后的蛋的话，就让它孵化小鸡。非常感谢啊。另外的话就是小黑、小白，它老是去吃鸡屎，这就让我感觉很头疼。然后有这方面专业知识的朋友就跟我说，他说这是狗缺乏了微量元素，要必须喂微量元素啊，它以后就不会吃鸡屎了。那我在网上也下单了微量元素啊，非常感谢分享这么专业的知识。3人行必有我师嘛，有你们的建议啊和分享这么专业的知识，我相信我会把小狗、小猫还有鸡养得更好。有他们在，刷锅水都不会浪费，很厉害呀！用手电照到它眼睛都不眨一下，灯光不刺眼吗？小黑也不眨眼睛，真的是厉害。1、2、3、4、5、6都回来了，好，晚安。哇，你每天晚上就在外面给他们站岗放哨啊，辛苦了，辛苦了啊！